欢迎收听新视角听新闻，我是 Andy。 中国的粮食安全一直是令到中共头痛的问题，俄乌战争令到中共粮食安全政策更为复杂化。俄乌开战之后，对中共的粮食政策造成了很多方面的影响，等我们逐一分析中国的粮食现状。中共通过政府文件和喉舌媒体双管齐下，不断宣传粮食安全问题，比如宣布会进口粮食来保证中国在几年内达到粮仓稳定。南伊利诺伊大学的一份研究显示，在2015年中国是世界上最大的蔬菜进口商，占了整个蔬菜市场的 15%， 亦是第七大食品进口商，占食品市场份额的 5%， 和第四大牲畜进口商，占市场 7%。 中国人口占全世界大约 22%，而耕地面积只是占世界总耕地面积的 10%。 National Master 的数据显示，中国的总耕地面积大约是 1.2 亿公顷，每人平均为 0.083 公顷，远低于世界人均水平，世界排名第140位。根据中国两所农业大学的几位专家在加拿大麦吉尔大学所做的介绍，中共在全国推行的两个农业目标是互相矛盾的。第一个目标是要以低成本满足不断增长的粮食供应，目的是转换土地资源，将农地转换成为工业用地。第二个目标是实现全国 95% 的粮食需求自给自足。但是这两个目标在很多方面是矛盾的。一、快速发展的城市化和商业化，导致耕地面积减少。二、工业污染导致土地质量退化。三、灌溉水资源的缺乏。四、不断增长的生产成本，譬如劳动力、肥料、电力、设备、其他材料成本等等。五、随着时间的推移，产量的提升空间不断减少。再加上中共制定的各种政策，给农业带来限制，包括缺乏土地所有权、有限的土地使用权、缺乏积极性导致产量低，以及农业利润比其他行业低等等各种问题。不难理解，中共的制度必然会导致粮食短缺。中共推出了好几项政策尝试解决这些问题，例如一、持续为农业提供大量补贴，去为农民制造利润，激励提高产量。二、在2007年以来，法律禁止在中国开办生物燃料工厂。三、研发抗病、抗害虫的基因改造大米、玉米和各种谷物。四、青岛海水稻研究发展中心研发了耐盐高产的水稻品种。五、增加种子油、小麦这一类需要大片土地种植的农作物的进口量。这个同中国人的饮食结构越来越西化、肉类比例增加的趋势互相矛盾。肉类生产会减少生产人类直接食品的可用土地，同时又增加了对谷物饲料的进口需求。六、增加国内食品产量的重点措施就是收购外国农企和农场。以上的措施对改善中国的粮食安全起到的影响力是很小，亦都解决不到根本的问题。美国农业部经济研究局一份报告显示，近年来中共在欧洲、北美和大洋洲收购了很多间大型的农业公司。报告说，当中包括中国化工以430亿美元收购瑞士农用化学品和种子公司先正达，商会国际收购美国史密斯菲尔德食品公司，以及中国粮油食品集团公司收购了两间大型农产品贸易公司，内保农业和尼德拉。在海外农场方面，中共在南美洲注入了大笔投资，例如中国最大的农业综合企业北大方集团在阿根廷收购了234000公顷土地，用于种植大豆和玉米。重庆粮食集团斥资 15.75 亿美元在巴西和阿根廷购买土地种植大豆、玉米和棉花。然而中共在海外购买了很大一部分的农场竟然在乌克兰。据大纪元报道，中国从乌克兰进口的玉米
占乌克兰出口量 30%， 小麦占乌克兰出口量 28%。 CNBC 报道，2021年乌克兰取代了美国成为中国最大的玉米供应商。中共已经在乌克兰投资了很多年，其中有两个目的，一是将它作为一带一路的项目通往欧洲大陆的门户，二是想获取乌克兰的农业资源以及其他好像铁矿、钛、煤和铀等等的资源。2019年中国是乌克兰最大的贸易伙伴，交易额达到190亿美元。Wheels Week 的报告显示，中建新疆建工集团租用了10万公顷的乌克兰土地作为中国的海外农场。根据2014年与该国最大的农业企业 KSG Agro 签署的50年计划，乌克兰将先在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东部的地区为中国提供至少10万公顷的优质农田，这个几乎相等于香港的面积。中共这些投资是很明智，乌克兰所拥有的地质是世界上最肥沃的黑盖土，占世界总量超过四分之一。长时间以来，乌克兰都是中共长期粮食安全计划里面的重要供应商。不过后来俄罗斯提出了一个更加吸引的交易，可能里面还带有些不错的折扣。因为俄罗斯现在受到很多国家的制裁。2月4日，两国发表的联合声明显示，俄罗斯最近和中共达成了15项贸易协议，很多项聚焦在俄罗斯向中国出口碳氢化合物方面，大约在未来25年里面总计达到数百亿美元，远远超过了中共之前与乌克兰达成的交易。而且根据路透社报道，中共还取消了俄罗斯小麦和大麦的进口限制，乌克兰与中共的交易好可能会被俄罗斯和中共之间更大的交易抢走。中共现在所要做的就是希望西方对俄罗斯的制裁不要波及到中共的贸易伙伴，或者需要几年的时间等乌克兰尘埃落定，中共可以重新启用在乌克兰的海外农场。食品安全仍然是中共首要关注的问题，俄乌战争将中共原来的粮食安全策略复杂化，中共和俄罗斯的贸易很可能会取代本来与乌克兰的贸易，至少在短期内肯定和俄罗斯的贸易会比较划算。以上节目内容取材自英文大纪元专栏作家 Steel Civic 撰文，温方编译。这次的新视角听新闻就到这里，请记得订阅、点赞。本节目部分内容已加入了大纪元的 Patreon， 亦都请大家多多支持。